好家伙嘞！好家伙嘞！今年是民国111年的12月10号啊，西元2022年。这个我是胶州马太子张大志剧场的张大志啊，民国111年12月10号的上午的10点40分啊。我是胶州马太子张大志剧场的张大志。我今天要西元2022年哈，我今天要表演的节目是，我这个81岁老人啊，要自得其乐啊。我找一些乐器了哈，这个来献丑一下啊。就是说，一个老人啊，老人家要自得其乐啊，就是说自己找快乐啊，不要愁眉苦脸的啊。我第一个节目要表演这个吹这个，在这个山林里面吹这个笛子啊，吹这个鸟鸣的器啊，鸟鸣器。这个鸟鸣器在大陆买的这个鸟鸣，我游览大陆啊，中国大陆啊，我在大陆买的鸟鸣器啊，就这个。我第一个要吹这个啊，第二个我要吹这个口琴，吹这个我的家庭真可爱，一个长的口琴。啊，还有个短的口琴，啊，短的口琴啊。第三个我要弹这个木质琴，木质琴啊，木质琴弹，啊，就是我的意思，就是说我们老人家要自得其乐，啊，要培养兴趣，啊，当然你这个兴趣不一定是很深奥的，这个练得很深奥啊，就是有这个涉猎就。人生就很快乐了，啊，这是这个木质琴啊，木质弹的，啊，最后要吹这个短笛啊，吹这个短笛给各位听听。我现在就这个鸟鸣器啊，在山林里面吹这个鸟鸣器，他们说很像鸟啊。这个10几年前在大陆买的啊，现在还是吹得很好。好，吹这个绿的啊。真能把鸟给招引来啊！我这一吹，鸟都来了啊！这鸟鸣器啊，我要吹这个长的这个口琴，吹我可爱的家庭啊！运个气啊！
我吹这个短音啊，我这个小孙子在给我捣蛋，你看他搞我的这个摄影器材，我这个吹的短的啊。这口琴啊，都20、30年了，都很好吹的啊，不止20、50、60年了吧？啊，老口琴啊，啊蝴蝶牌吧？啊，戴利卡啊，这个什么牌？这个是陶梅蜻蜓牌，这个是什么牌啊？这个戴利夏，啊，这个德国的哈。好，这口琴哈。接下来弄这个木质垫哈，木质垫给这个弹啊，弹个小孩的歌吧哈。小蜜蜂好了哈。小蜜蜂啊，小蜜蜂，啊，这个小时候的课本里的啊，这个我现在才练这个啊，这不容易哈，木质琴啊。最后呢，吹个笛子给各位听听啊，老人培养兴趣了哈，乐趣啊，自得其乐，不要没事干就糟了啊。躺在那里，坐在那里就不行了啊，一定要动弹。哦，给吹个小短笛子啊，自得其乐啊，老人家啊，多培养兴趣啊，培养兴趣很重要。一般人说吃什么了，怎么走路运动啊，都落了一个最重要的事儿，培养兴趣。啊，老8、90了，还在那边写，还在那边运动，还在那边这个有些兴趣看书报。还在那边就发表心得，这个就对了哈，培养兴趣。好，我是张大志啊，胶州马太子张大志，剧场张大志。我今年民国110年的
12月10号礼拜六啊，快10点50分了，我就节目录到这里啊，老人家啊，多培养兴趣啊，吹奏的啊，这个谢谢啊，这个很重要。好，谢谢各位收看啊，中华儿女炎黄子孙。今天这个世界是中国人的世界，我们中国人要团结起来啊，奋斗，我们中国人也扬眉吐气。谢谢各位。